詩篇第79章，亞薩的詩。神啊，外邦人進入你的產業，污水你的聖殿，使耶路撒冷變成荒堆，把你僕人的屍首交與天空的飛鳥為食，把你聖民的肉交與地上的野獸。在耶路撒冷周圍流他們的血如水，無人埋葬。我們成為鄰國的羞辱，成為我們四圍人的竊笑譏刺。耶和華啊，這到幾時呢？你要動怒到永遠嗎？你的憤恨要如火焚燒嗎？願你將你的憤怒倒在那不認識你的外邦和那不求告你名的國度，因為他們吞了雅各，把他的住處變為荒場。求你不要紀念我們先祖的罪孽，向我們追討。願你的慈悲快迎着我們，因為我們落到極卑微的地步。拯救我們的神啊，求你因你名的榮耀幫助我們，為你名的緣故搭救我們，赦免我們的罪。為何用外邦人說他們的神在哪裏呢？願你使外邦人知道你在我們眼前伸你僕人流血的冤。願被囚之人的嘆息達到你面前。願你按你的大能力存留那些將要死的人。主啊，願你將我們鄰邦所羞辱你的羞辱加7倍歸到他們身上。這樣你的民，你草場的羊，要稱謝你直到永遠，要述說讚美你的話直到萬代。